Red Velvet 这次回归虽然成绩不错，但成员划水一直被批判不断。先有 Yeri 舞台划水，划出与成员两个世界，后有 Irene 综艺划水，惹众怒。有网友疑惑，舞台划水我懂，综艺划水是怎么个三操作？是这样的， Red Velvet 参加韩国的一个综艺节目，当时编导给所有成员都发了一个表格，让大家填写好，让观众和粉丝更了解他们多一点。韩国的爱豆都很宠粉，一般都很珍惜这样的互动机会。事实上其他几位成员都非常认真地填写了表格，粉丝对他们团的了解又多了几分。可以看到表格每一个问题他们几位都很仔细地填写了，满满当当的，连头脑中的构成都仔细地画图写清楚。而对比一下艾琳的表格，可以说是非常的敷衍。那可以看到表格中大量的空白，与成员的关系中只是简单的写了姐姐妹妹，头脑构成了也只是写了睡觉休息。也许艾琳本人在接连的打歌中很疲惫，但是这样的态度让网友和粉丝非常生气和难过。有网友直接指出 Irene 已经完全失去初心了，甚至有网友生气到让 Irene 不想工作化隐退。把事实上 Irene 由于长得太漂亮，在很佛的情况下靠这张美丽的脸就拿到了非常多的代言和资源，也许他已经习惯了这样的方式，越来越放飞自我。从前在舞台上不是他唱的那句他就没有笑脸，粉丝都说他比较累，但这次实在太过分。一向因为他漂亮而原谅他的网友也终于忍不住了。比起他们的师姐少女时代来说，这个团本身在身材管理和活力方面就稍有欠缺，如果队长 Irene 都带头这样， Red Velvet 确实很难再有辉煌。希望他们能检讨自己改进自己发展更好。